专辑的十首歌，他大概花了至少两年才录制完成。然后其实在这不短的时间里面，我自己也经历了很多，从得奖后内心的压力，然后甚至是中间经历说我到底要怎么定义自己。我虽然还没生小孩，可是这张专辑也像是我就是大概出了七八成的力把它挤出来这样子。有一首歌叫 Long Long Way， 然后我私心跟公司提出这首歌可不可以找我先生制作，他也把他的第一次献给我。太好了。对，都是献给我。我其实全部的包括我创作到制作过程，其实我们都是在家完成的。唱歌一直在我的心底，然后它绝对是我会一直充满热情的事情。也谢谢你们一直在身边支持我，谢谢你们这么识货。今天阳光就是特别耀眼，特别和谐，正式发行了，祝福大家的每一天，谢谢。